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两岸大事、国际震惊、军事脉动，深度剖析，打开视野。节目开始，欢迎嘉宾。首先来看到国际情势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陈立伟蔡正元蔡委员。思敏好，大家好。美国共和党前亚太区主席方恩格拉斯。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来聚焦的是这一场俄乌战争的最前线。先前我们讨论了这个乌克兰继发射了美国的这一款 ATACMS 它的陆军战术飞弹系统之后，攻击俄罗斯的境内。现在各地也都在看的是，接下来乌克兰会不会使用的是英国所提供的暴风影巡弋飞弹来攻击俄罗斯本土呢？结果马上我们就来看到了最新的消息，20日当天传出的，乌克兰确实发射了多枚来自于英国制的暴风影巡弋飞弹，攻击俄罗斯它的境内的相关目标。路透社特别点出，俄罗斯的战地记者他们在当天Telegram 上面特别发布了一段影片，就是在记录了当时这个导弹轰炸俄罗斯库斯克地区发出的这个轰天巨响，可以听到至少发生了有14次这么大声的一个巨大爆炸声。另外还有一个同样也是来自于 Telegram 的频道的消息，是亲俄的 Telegram， 这个是 Two Majors 也说呢，乌克兰向库斯克确实发射了多枚，他这边点出了12枚的暴风影的导弹。而暴风影它可能是第一次首次的用在了俄乌战场上面，所以备受关注。它是一款英法联合研制的巡弋飞弹，最大射程现在看到是250公里，比 ATACMS 再小一些，被认为是主要可以打击坚固的掩体和弹药库的理想武器。那么它的造价的部分，现在看到是将近100万美元左右。针对这一起攻击，我们来看到各方来做一个表态。首先，英国国防大臣希利，还有乌克兰国防部长、美国国务院发言人米勒都拒绝针对这个攻击来做任何的评论，这就很奇怪了。我们要来探讨的是，英国甘愿冒这样的风险，可能惹怒普丁，还是要这个发动这个暴风影飞弹来做攻击吗？那暴风影飞弹它的这一款战力的部分，打击力到底能够达到什么样的一个战术效果？如果真的要打击俄罗斯本土，为什么只打库斯克？赖老师怎么看？首先我们看到这款导弹哦，它基本上来讲可以装集束炸弹，所以它对于地面的这些人员可以造成比较大的杀伤力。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说，它如果装这个钻地战，它就可以对于这些机堡或者是对于这些弹药库，尤其是有坚固防御的弹药库进行钻地的一个攻击啊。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说，它虽然是巡弋的一个导弹，但它的飞行的速度是比较快的，它不像一般的巡弋导弹飞得比较慢，它是算是飞得比较快。目前来讲，很有可能就是英国提供给乌克兰的这个导弹的时候，有把它的这个作战半径把它缩短了，因为它如果是在英国跟法国来使用的话，它的作战半径可以到500公里左右，所以它很明显的去把它缩短，大概在250公里到300公里左右，就是避免这个乌克兰把这个武器，例如说往库尔斯克的前方再往上推，那就会威胁到这个莫斯科的安全。那因此，它在英国跟美国他们提供给这个乌克兰的时候，又对它还是有一些限制。也就是说，你虽然可以打在俄罗斯的领土本土内，但是不能超过库尔斯克，不能到莫斯科。那也就是说，你可以把战争升级，但是是有限度的一个升级。那这个部分的目的在哪里？因为这个是拜登要卸任之前所送给川普的一个礼物嘛，就是说，让你来玩玩看，你到底能不能24小时内解决俄乌的战争？我现在已经把战争升级了。那升级的目的在哪里？在挑战普丁，因为普丁之前他有提出来的是核威慑，核威慑的意思也就是说我威胁我使用核武，但是你不一定知道我真的会使用还是不使用，可是你可以先判断我会使用。那我这样的一个目的是希望来吓阻你不要做这些动作。那吓阻你不要来做什么动作呢？就是你不要允许乌克兰使用你提供给乌克兰的这些远程的导弹。例如说美国来讲就是 ATACMS，然后英国来讲就是暴风之翼
暴风阴影的这个导弹，或者是荷兰、丹麦的 F-16战机，就是你不要使用这些武器，那一方面也是威慑乌克兰不要使用，也是威慑相关的提供的国家，所以他摆出一个就是核威慑的一个战略了，那俄罗斯它的核威慑战略是怎么来实现呢？它怎么来运用呢？它是透过它的外交部长，透过它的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透过它的国会的这个议会里面来放出这个讯息，说一旦使用，那这个战争就会升级了，这个就很有可能是第3次世界大战，或者是俄乌的这个欧洲的战争的第3次的再发生。那换言之，也就是说，普丁的这个动作就等于是表明了他可能会使用这个核武，你信还是不信？你信了，你不敢用，那它的核威慑的效率就达到了。但是如果你不信，你使用了，那这个就挑战普丁了。普京开始被挑战了。对，也就是说，普丁要用还是不要用？如果普丁不用，那普丁就不是核威慑了，这个叫做核讹诈。就我骗你的，然后结果被你看穿了，所以本来普丁当天还签了一个核武使用的标准，把它降低使用规格了。那意思也就是说，对于核武国我一定会使用，对于非核武国但是有核武国的支撑，我也会使用。那这样的范围就扩大了，可以在乌克兰的本土，也可以在相关的国家，包括荷兰、包括丹麦提供给 F-16战机的国家，我不排除我也使用核武，或者是美国有驻扎在欧洲的国家，然后那个国家它本身没有核武器，但是美国有核武器放在那里，例如说像德国、像意大利，那俄国也可以使用核武来对付这些国家，好像范围变得很大了。那好像俄国普丁可能会使用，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华尔街的股市就波动了，就想到了，就是这个战争可能会扩大。结果呢，再回头看一下美国的五角大厦，说，我们维持平常的一个状态。那换言之，也就是说，美国跟欧洲的评估，好像就是说，我们没有要把核武升级了。那没有要把核武升级，那现在等于是普丁是核讹诈喽。那华尔街股市又回来正常了，又开始正常的运作了。那现在球已经又丢到了普丁手中了，普丁握了这个球该怎么办？以现在战争打了1000多天，如果普丁的威望、诚信受影响，也就是所谓的战斗民族的战斗不怎么战斗，那这样的话，这个对普丁在国内的声望会受影响。这个对于还在战争中的俄罗斯的统治阶层来讲并不利。可是问题是在于，它只在于库尔斯克这个地区，库尔斯克是交战区啊，那为什么不能使用呢？因为不是在于这个交战区外新土地来进行打击嘛。所以我觉得这个对普丁来说的话，他到底该怎么去处理？我觉得普丁在面临挑战，这也就是这个拜登故意给这个特朗普、给川普下一个套，看看你普丁要用什么方式来反应，然后会不会把这个战争外溢了，然后再看看你未来的川普能不能接。如果是美俄直接冲突的话，那我为什么要把权力交给特朗普呢？交给川普呢？因为他还不适合来接总统嘛，现在的局势还不稳定嘛。好，所以这个普丁接下来是核威慑还是核讹诈，我们就要持续来关注。那刚刚特别提到普丁他这个核威慑，主要就是来反制就是美国的 ATACMS， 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来自于英国的暴风影，这两个现在目前都已经正式的用在战场当中了。第三个就是丹麦，我们现在要来关心的这个它的 F-16战机，第二批说是19架会来慢慢做交付，现在是第一批已经6架交付了。那丹麦的首相也证实说，接下来一批一批都会持续的来做交付。我们看到乌克兰现在有了西方的各种武器哦，那俄罗斯它方面又祭出了哪一些攻势？其实，在近期它的攻势也非常的多，包括它动用了140枚它的飞弹，900多枚它的航空炸弹，跟600架的无人机，这样子有稍作平衡这种劣势吗？俄罗斯自己内部它的飞行员问题又有没有解决？委员怎么看？光靠6架 F-16或者19架 F-16，说要改变战局，这个可能性是等于0。因为你这个19架也好，6架也好，或者24架也好，这个是老旧的 F-16战机，已经飞行了很久，包括丹麦交给乌克兰都是老旧战机。老旧战机会有几个问题就出现了。
第一个，乌克兰有没有足够的维修能力啊，以及零件的支援能力？那第二个，乌克兰有没有足够的战斗机啊的飞行员？飞行员如果是失事或者被击中了以后，要替代的困难度是很高，所以必须要有很多的备胎才行啊。那再来就是说，你 F-16在乌克兰手上该怎么用？第一个，你要怎么去突破到俄罗斯的空防，到俄罗斯的境内或者战场上去攻击俄罗斯的军队或者其他重要设施？这本身难题就很高，因为 F-16不是一个太先进的战机。第二个呢，就是说你 F-16能不能像在这个以色列的使用一样，可以使用来拦截飞弹、导弹？啊，以目前他们提供给他的这种反拦截的这些导弹，可能还有一点的问题在哈。所以我不认为 F-16可以平衡它目前乌克兰所处的弱势。是。而俄罗斯发动的大规模轰炸，现在只是在反映对于这个ATAK-MS， 就是所谓的陆军战术导弹啊，这一款导弹已经打到俄罗斯本土上面，给美国的一个答复而已了哈。至于说会不会产生这个核讹诈啊，或者是这个核威慑，我觉得现在叫核软弱啊，为什么？因为他信誓旦旦嘛，讲得那么大声啊，有永和的国家如果提供武器给乌克兰，那打到我本土就视同怎么样？视同作战，我已经用核武器回应你。没有啊，那个五角大厦的一副很轻松样子啊，他在波兰也有美军基地啊，在柏林有美军基地啊。那顶多就是害怕这个基辅的美国大使馆被炸而已。美国大使馆没有什么战术的意义嘛，你打个大使馆就空房子，几个外交官防空洞一躲就没事啦啊。那是象征性的意义多于什么军事上实质的目的啊。花那么贵的武器去打一个没有用的大使馆哦，那实在太浪费了啦。所以我接着看下一波，现在暴风营又开打啦。那接下来这个我们就看德国的金牛座会不会再来啊？那可是刚才赖校长对啊，现在牌已经回到了这个普丁身上嘛。对。那普丁是承受了很大的压力，对，因为他的国内啊，除了他以外啊，其他都主张用核子武器，只有他一个人不主张啊。所以当然他的权力还很大哦，即使主张不同，还不至于动摇他。所以他里面就故意利用几个文字条款，俄罗斯遭到极其严重的攻击，那他说，这还不是很严重啊？严重不严重是我认定的啊，不是有没有被攻击啊？那至于他要不要反击美国，要不要反击英国啊？针对美国、英国发动反击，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疑问，很大疑问。那如果他发动攻击，美国、英国要怎么回应啊？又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不过只要第一颗核子武器在欧洲开花，那全球股市都会大跌，然后这个美元会上涨，因为欧洲的资金会跑到美国去啊，然后全世界有一个国家会获利，叫做中国会获利。为什么？你给我课关税，你现在需要我的战备物资啊，对不对？说难听一点从军人穿的衣服到丝带，通通要大陆供应啊。所以对于这个欧洲来讲，就会跟美国都会陷入无比的困境。所以我只能说，普丁加油。好，普丁会不会针对接下来这个美英来做反击，我们就要持续来关注。但是确实现在呢，不管是美国或者是北约国家，现在都非常的紧张。先是来看到美国，确实他现在把他这个驻基辅的大使馆就开始关闭了，因为美方有获得情报说接下来会有重大的空袭，所以20号开始是关闭的。那北约的国家也做了同样的决定。那这北约国家当中包括了希腊、匈牙利、意大利。跟西班牙都是关闭了使馆。那现在还有乌军的这个军情显示说，俄罗斯正在打的是心理战，所以他也特别在社群媒体上警告说，不要相信这一些流传在市面上飞弹会威胁的假消息等等。好，我们想要特别请教 Russ， 就是美国关闭大使馆，也不是说一次两次，也常常做这样的决定，关闭以色列的使馆。那这个标准是什么？美国是真的探知到有一些的危险性了吗？标准是有没有具体的情势说会这个地方会有被攻击了？那么每一个大使馆都有安全部门，安全部门是来自国务院，那另外有海军陆战队的警卫，那第三也有中央情报局的人员都在，所以每个大使馆都有相关的人士。所以如果他们真的获得相关的情势，他们就会进行这个关闭的动作。那其实当然是美国不想关闭大使馆，因为
这个表面上有点不好看，那就是等同美国很害怕。对。那当然，国务院不想发出类似的讯息，但是如果真的有情势的话，他们就会关闭了。那美国既然是这么做，那其他国家，刚刚说北约国家也跟进嘛，他们是很相信，他们要给美国面子吧？如果美国关闭，西欧国家不关，北约国家不关闭，那就真的是没有给美国面子。所以他是真的相信美国的情资吗？当然，他们会认为美国的情资是最标准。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